这种不起眼的路边野草，你千万别小看它。在神奇的大自然中，有一种植物被誉为百草之王，它就是艾草。艾草是一种多年生草本植物，在中国有着悠久的历史和丰富的文化内涵。古人发现艾草有着诸多神奇的功效，它可以用来针灸，通过刺激穴位达到温经通络、祛湿散寒的作用，保护人，帮助人们保持健康。艾草还可以制作成各种美食。今天我们摘了一些艾草，做成了艾草包子，看起来是不是很不错呢？艾草包子清香可口，让人回味无穷。此外，在民间习俗中也扮演着重要的角色。每逢端午，人们都会悬挂艾草，以驱邪避灾。不仅如此，艾草还有很多有趣的别处。它可以用来制作艾草茶，将艾草放入水中煮沸，再加入一些冰糖等调料，喝起来香甜可口，有润肺、止咳、祛痰的功效。此外，艾草还可以用来制作艾草灯，将艾草燃烧后制成灯芯，再将灯芯插在花瓶中，制成独特的景观。